大家好，我是傅兰。今天我们要学的是中文的动词走。走，我走去学校。跑，跑，我跑回家。跳舞，跳舞，我喜欢跳舞。丢，丢，我丢球。尖，尖，我接球。打，打，我打球。吃，吃，我吃饭。喝，喝，我喝水。睡，睡，我喜欢睡觉。想，想，我在想工作的事。哭，哭，我常常哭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学到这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